喂，陈岩哥哥，下飞机了。我去接你。许念安回来了，跟你没关系。3年了，你心里还是只有他。离开豪门，你什么都不是。他做梦也想不到，我不仅是身价过亿的设计圈神秘巨头，更是云州顶级财阀秦家的唯一继承人。嫂子，顾医生，孩子快5个月了，你真的要签这个？我哥呢？他怎么没陪你来？嫂子，这手术对身体伤害很大，你想清楚了吗？想清楚了。可是，顾医生，你现在是我的主治医生，不是我婆家的人。字我已经签了。明天上午9点，空腹，带1个人胡妇。好。他的表情太平稳了，平静的让人害怕。嫂子，你跟我哥3年了，他对你是有感情的。3年，1095天，他对我说过最多的一句话是今晚不回来了。我不知道那算什么感情。晚上陪我参加宴会，穿得体一点。念安刚回国，别让人看笑话。好，这是我最后一次对他说好了。再过1天，这个秘密就不会存在。并购案下周必须敲定，我不管对方什么条件，这块地我要定了。股东大会的 PPT 做好了吗？数据再滚一遍，不能出任何差错。这个动作不是亲密，是展示所有权。陈岩哥哥，好久不见。3年来，我第一次看到他站起来迎接一个人。念安回来了。刚落地没几天，本来想早点联系你，又怕打扰你工作。这位就是婉堂姐吧？陈燕经常提起你。经常？他在家经常提起的人只有一个，不是我。许小姐，你好。叫我念安就行，不用这么客气。伦敦的雾太重了，我每天早上起来都咳嗽。还是国内好，空气都是甜的。那边气候确实不太适应。你还记得我帕航啊？喝点热的。这些事，他3年里没对我做过1次。他刚下飞机，身体不太舒服，我替他喝。我去一下洗手间。顾太太真可怜，郑主一回来，她迟早要让位。可怜什么？人家嫁进千亿豪门，捞够本了。许念安一回来，顾家那位肯定待不长。那也是他自己没本事，谁让他什么都不是？什么都不是，这4个字很好，该结束了。你终于想通了，帮我拟一份离婚协议。财产怎么分？不要，顾家的东西我一样都不要，房子、车子、存份全部放弃，我只要一张离婚证。你疯了！你嫁过去3年，没有功劳也有苦劳。乔治，我要的是干干净净，1分钱都不要。他就没有理由拖着不离。出什么事儿了？没出事儿，只是不想过了。
你那个设计公司最近接了好几个大单子，账上趴着不少钱，要不要提前做个资产隔离？已经做了。看来你确实想了很久。不是很久，是3年。从嫁进顾家的第一天起，我就知道自己不属于那个地方。念安来家里坐坐，我留她吃晚饭。你去跟陈妈说一声，多做2个菜。好，婉堂姐，别忙了，我随便吃点就行，别太麻烦。你这是干什么？妈，我打算跟顾晨印离婚。李婉堂，你嫁进顾家3年，吃顾家的，住顾家的，现在说走就走？你以为这是你想来就来、想走就走的地方？那您的意思是，不想走也得走？伯母，怎么了？婉堂姐，你这是……许小姐，这个位置以后就是你的了。李婉堂，你站住！你敢走出这个门，就别想再回来！放心，我不会回来了。喂，李婉堂，你在哪儿？外面。回来。顾晨晨，我说了，我要离婚。你在闹什么脾气？是因为昨晚的事儿？不是脾气，协议里写得很清楚，我放弃所有财产，你只需要签个字。我不签。那就走法律程序。这是3年来我第一次主动挂顾晨生的电话。外公，婉成，顾家那小子欺负你了？没有，是我自己的决定。你从小就倔，需要外公做什么？不用，我自己能处理。婉堂，秦家的门永远给你开着。你不想用秦家的名号，外公尊重你，但要是有人敢欺负你，外公，我知道。好，照顾好身体。秦淮山，秦氏资本创始人，云州老牌财阀。我母亲是他唯一的女儿，没有人知道我是谁，包括顾晨燕。对不起，林姐，我拦不住。没事，你出去吧，坐。林婉堂，跟我回家。我没有家了。你是顾太太？不会太久了。我不要房子，不要车，不要赡养费，不要任何财产分割。你签了字，我们各走各的路。不签。为什么？顾家没有离婚的先例。那你让许念安住进主卧的时候，想过挡顾家的脸面吗？李婉堂，你到底想怎么样？我说了，离婚。是因为念安？顾晨言，你高估自己了，不是因为谁，是因为这段婚姻没有意义。3年了，你从来没跟我说过这种话。因为3年了，你也从来没听过我说话。
这件事回头再说。回头再说，这4个字就是他这段婚姻的缩影。许念安的背景查出来了。老板，你让我查的东西出来了。说。过去2年，顾氏控股经手的大型项目里，有60%以上的设计外包，直接或间接流向了七堂设计。但在顾氏内部的财报里，这些支出被标注为第三方设计合作费用，没有任何人关联到七堂设计的真实身份。换句话说，顾氏的人只知道他们在跟一个工作室合作，不知道这个工作室的老板太太就是顾太太。对，但现在有人在查其他的点，如果查到你头上，是许念安在查。大概率是。陆青，如果七行现在终止跟顾氏的所有合作，顾氏会怎么样？短期内死不了，但会很疼。云州地产的项目肯定黄了，后续几个在谈的商业综合体也得重新找设计方。保守估计，顾氏的业务量会缩水30%，股价呢？跌个10%到15%不成问题。先不动，等我的信号。好。林姐，有个客户来了，点名要见您。谁？名片上写的是许念安。让他进来。婉裳姐，你这里挺温馨的，就是小了点。许小姐，有事儿？没什么大事，就是想告诉你，陈谦让我搬进别墅了，伯母也很高兴。那恭喜你。你不生气？为什么生气？你毕竟是陈轩名义上的妻子。名义上的，你自己也说了是名义上的。我不是那个意思，我是来好心劝你的。顾家不会同意离婚，陈妍也丢不起这个人，但你继续留着也没有意义。你要多少钱才肯放手？小李，林姐，送客。李婉棠，许小姐，你搞错了一件事，不是你们给我条件让我走，是我自己要走。区别在于，我不要你们1分钱。你会后悔的。我后悔的事只有一件。什么？嫁给顾晨深。嫂子，明天的手术你还做吗？我需要确认。照常。你确定不用我陪进去？不用，你在外面等我就行。林女士，可以进来了。我就在外面。婉裳，小产后要注意休息，1个月内不能碰冷水，情绪不要太激动。你做的什么手术？李婉棠，你是不是怀孕了？没有。你终止妊娠了，顾晨琛的孩子。佳芝，别问。顾晨轩这个王八蛋，我帮你把分居证据做扎实，越快离越好。回来，林婉棠，你到底想怎样？你不回来，我就当你默认念安住下了。
他连我搬走几天都等不了，他让许念安住进去了，甚至还要发消息通知我。祝你幸福，离婚协议请尽快签。就这么个巴掌大的地方。妈，您怎么来了？我来问你一句话，你是不是真的要跟陈燕离婚？是。你想清楚了？想清楚了。林婉堂，我当初同意陈燕娶你，是看在老太太的面子上。现在老太太走了，我把话说明白，这里面有500万，你拿着钱签一份保密协议，以后跟顾家再无瓜葛。妈，我的离婚协议上写得很清楚，我表不用加1分钱。要不你加什么？那你要什么？顾晨燕签字。你什么都不要？什么都不要。林婉堂，你是不是在外面有人了？妈，您应该去问您儿子这个问题。你什么意思？许念安住进顾家几天了？是谁让他搬进来的？念安是客人，住在主卧的客人。妈，这500万您拿回去。离婚协议上只要顾晨燕签了字，我什么条件都不提。但他如果不签，我会去法院起诉。你敢！有什么不敢的？到时候媒体来问，为什么顾家少奶奶要起诉离婚？您觉得是您丢脸还是我丢脸？林婉堂，你别敬酒不吃吃罚我！许念安在国外这几年根本没有拿到学位，他的临校硕士是买来的。他的简历上列着3个获奖项目，第1个跟他毫无关系，第2个，是七堂设计2年前投标的方案，他改了颜色，试了自己的名字。第3个，那是我亲手画的概念设计，3年前发表在一本小众设计杂志上。他抄了我的作品，抄了3次。证据链完整吗？完整，原始文件、时间错、发表记录全都能对上。而且我查到，许念安挂的那家海外空客公司，法人代表是顾氏控股海外投资部的前员工。你的意思是，那家公司是顾氏出钱搭的壳？花这种冤枉钱给他镀金。3年前，我嫁给他的那一天，他就已经在为另一个女人铺路了。证据先存好。你要什么时候用？等他自己跳出来。这笔账
我会慢慢算。来了，坐吧。婉堂啊，听说你要跟陈静离婚？是。这是怎么了嘛？两口子过日子哪有不磕碰的？你看陈烨多好的条件，你闹什么生气？顾山，今天叫你来，不是为了别的。陈燕的意思是不离，你的意思是要离，那我们就当着家里人的面，把这件事说清楚。林万堂，你嫁进顾家3年，顾家待你不薄，你为什么要离？你跟他们说了吗？说什么？许念安住进我们务室的事。什么意思？念安住进主卧了？他搬进来的那天，我刚搬走，我的衣服还没收完，他的行李就到了。不是这样的，我只是暂时住在客房。客房在2楼东侧。你的化妆品在3中主卧的洗手台上。你的衣服挂在主卧的衣帽间里。陈妈可以作证。我不太清楚。这件事跟离婚没关系，念安只是常住。但我倒想问您一句，您是打算让我跟许念安一起住，还是让我让出位子，成全他们？林万堂，跟我出来。我不出去，有什么话当着大家的面说。顾晨燕，你要是还想拖着不离，我明天就去法院起诉。你起诉书我已经拟好了，诉讼理由是感情破裂，证据包括分居记录和第三者介入。许小姐，你的名字会出现在起诉书里。李万堂，你敢！敬酒不吃吃罚酒，这话是您上次说的。现在罚酒来了，您喝不喝？给你们3天时间考虑。3天后，如果离婚协议上没有顾晨燕的书名，第4天一早，起诉书就递到法院。苑总，起诉书递到法院了，法院已经立案。知道了。喂，他签了吗？没有，但起诉书已经递上去了，法院立案了。好。另外告诉你一件事儿，顾氏今天下午的股价贴了2%，有投资人看到了消息。这是他自己的事儿，你还要等多久？等他自己想明白。顾晨圈，你的牌已经不多了。撤诉。签字。林婉长，你是在威胁我。顾晨英，我在走法律程序。你不签字，我有权起诉。这是法律赋予我的权利，不是威胁。你知不知道你在干什么？顾氏今天下午的股价跌了。那是你的事。3年来，你让我等了无数个回头再说。现在我不等了。你可以选择签字，干干净净，也可以选择拖着，看看法院和舆论会让顾氏的股价跌多少。你变了。不是我变了，是我不装了。老板，8000万。
甲方对我们的方案赞不绝口，说一个字都不用改。低调。好，低调。对了，甲方说庆功宴安排在下周5，在云州大酒店，顾氏那边也会派人到场。我不去。可是甲方特意问了，说西塘的神秘老板能不能赏光露个面？我再考虑。顾氏控主以后要看七堂设计的脸色，只不过他们现在还不知道七堂设计背后的老板是我。曾经，我每天晚上都会看着那个方向，等里面的人下班回家。现在我只有平静。刚才顾氏的法务部联系我了，问能不能庭外和解。他们说顾总愿意在财产分割上做出让步。告诉他们我不沉钱，我只要他签字。我就知道你会这么说，我已经回绝了。另外，我打听到一个小道消息，顾氏内部的几个老股东对顾沉渊最近的私生活风波很不满。正常，股价下跌，股东肯定要找责任人。许念安那边呢？他有什么动静？他最近什么情况？他最近很高调。顾晨业把顾氏名下的一个新项目交给他负责了。他现在是顾氏名正正言顺的高管，让他高调，飞得越高，摔得越狠。继续盯着他，任何和公开场合的发言、展示的作品，全部留存证据。没问题，包在我身上。许念安以为住进了顾家树别墅，拿到了高管职位，就是赢家了。他不知道，他脚下的奇石，有一半是七香设计撑起来的。只要我抽走这块石质，他就会摔得粉身碎骨。赵总，这次的项目设计方案确实精彩，不过我个人觉得方案里有些细节跟我之前在海外做过的一个项目有些相似。许小姐说的是哪个项目？3年前我在国外做过一个商业综合体的概念设计，在业内也算小有反响。这是老板的设计，3年前的原始手稿。我不是说西塘的设计有问题，只是觉得设计圈应该尊重原创。如果西塘的负责人在这里，我倒想跟他当面交流一下。老板，许念安在宴会上拿着您的旧稿，说是他的作品，怎么办？先别动，客气应对，不用反驳，不用解释，笑着告诉他，设计理念难免有相似之处。不过我们所有作品都有完整的产权登记和原始文件备，欢迎随时迟验。许小姐说的对，设计理念难免有相似之处。不过我们七堂设计的每一件作品，从概念稿到终稿，全部通过区块链存证，时间精确到秒，欢迎随时核验。区块链存证，时间精确到秒。
许念安的脸今晚很好看，一阵青一阵白的。准备好所有原始文件，下一次让他没有退路。许念安今天晚上的举动，说明他已经急了。他想踩着七坛设计上位，他太贪心了。贪心的人总会露出破绽。我要做的就是等他把所有的筹码都摆上桌，然后一把掀翻。李女士，顾先生的意见是双方和解，撤回起诉，恢复婚姻关系。顾先生愿意做出以下让渡：第一，许念安小姐即日搬出顾家别墅；第二，顾先生将在1个月内安排一次夫妻旅行，弥补过去的遗憾；第三，顾先生会在您的名下转入一套市中心的房产。方律师，我的当事人不接受和解，离婚意愿不变。乔律师，顾先生诚意很足。诚意？林女士搬离顾家别墅的当天晚上，第三方即入住主卧，这是物业的出入记录，这也叫诚意？这是林女士在婚姻存续期间的就医记录。乔治，总之，我的当事人坚持离婚，请贵方在15日内给出正式答辩，如果不签，我们就直接走诉讼程序。我会转达。你为什么不让我把就医记录拿出来？那是最有力的筹码，只要拿出来，顾晨燕绝对没脸再拖着不离。不是筹码？什么？那个孩子不是筹码？对不起。没关系，我只是想干干净净的离，不用孩子换自由，不用秘密换条件。我明白。顾总，今天下午收盘，股价又跌了2%，投资人那边已经有人在问了。知道了，出去。整整3天，一个电话都没有。林晚上，你真的打算跟我断得干干净净？给我接林晚上的工作室。你怀孕了，清白今天告诉我了，近5个月，你一个人去做了终止妊娠手术，为什么不告诉我？告诉你有什么用？那是我的孩子。对，也是我的。你凭什么自己做决定？顾晨瑶，在我发现自己怀孕的那天晚上，你在哪里？你在许念安的接风宴上喝到凌晨2点才回来。在我去医院做检查的那个早上，你在做什么？你在公司跟许念安开1对1的闭门送会，在我决定不要这个孩子的那天，你说了什么？你说今晚不回来了。顾晨，我一个人去做的检查，一个人听到胎心，一个人决定做手术，一个人躺在手术台上，从头到尾你不在。你不告诉我，我怎么在？我不告诉你，你就不在；我告诉你，你就在了吗？3年来，我跟你说过多少次话，你几次认真听了？我生病，你知道吗？我失眠，你知道吗？我每天等你回家，等到沙发上睡着，你知道吗？晚堂，顾晨言，你心疼的是那个孩子，不是我。不是的。是，你今天来找我不是因为愧疚，是因为清河的话让你觉得自己欠了什么。
你习惯了掌控一切，习惯了不亏欠任何人。林婉航，你给我一次机会，请回吧。3年前你有无数次机会，现在没有了。我到了，在后台休息室。老板，你真的要上台？2点准时。设计的核心是原创精神。我在海外这几年最大的收获，就是学会了尊重每一个原创作品的价值。感谢各位嘉宾的精彩讨论。接下来是今天论坛的重头戏，有请西塘设计创始人首次公开亮相，发表主题演讲。那不是顾晨轩的妻子吗？林婉堂，她怎么会是七堂的老板？大家好，我是林婉堂，七堂设计创始人。这是我3年前画的一份概念设计，发表在《前沿设计》杂志的内页。这是某位海归设计师的获奖作品，日期标注为2年前的10月，比我的函稿晚了1年0.5个月。西坛设计的每一件作品，全部通过区块链存证，时间精确到秒，数据不可伪造。这家所谓的海外设计公司，注赠资金极低，法人代表无任何设计背景，成立2年后注销。这家公司的唯一功能，是给一个人提供虚假的工作履历。而这家公司的嘎人是顾氏控股海外投资部的前员工。最后，七堂设计成立3年，完成项目100多个，每一个项目的原始文件、版权证书，今天全部上传到了论坛的公开数据库，任何人可以随时查证。另外，我在这里宣布一件事：从下个月起，七堂设计终止与顾氏控股的所有合作。林婉堂，你满意了，你毁了我！许小姐，你的简历是你自己写的，你的作品是你自己留名的，我毁了你什么？你故意的，你从一开始就在设计我。我从一开始只想离婚，是你自己一步步走到我面前来的。顾晨宇不会放过你的。他已经放了。今天早上，逍遥律师收到了顾晨烟签字的离婚协议，他签了。许小姐，你要的位置空出来了，但不确定顾晨仙现在还愿不愿意让你坐上去。确认自愿离婚，对财产分割无异议。确认。确认。手续办好了。林总，最近关于您和顾氏控股的传闻很多，您有什么想回应的吗？西堂设计是一家独立的空间设计品牌，我们的核心竞争力是专业和创新。过去我们服务过很多客户，未来也会继续拓展业务版图。那您终止与顾氏的合作是出于商业考量还是个人原因？商业合作讲究双向选择，西堂未来的战略重心会放在更具挑战性的大型项目上，这是公司发展的必然路径。
婉堂姐，坐吧，找我什么事儿？这是许念安上周在我们医院做的检查。恭喜顾家，我妈很高兴，她一直想要孙子，她已经张罗着让许念安进门了。那是你们顾家的家事，跟我没关系。她停掉了许念安名下的信用卡，她还让保安把许念安赶出了顾家别墅。这说明不了什么。婉堂姐，我哥最近状态很差，他整夜睡不着觉，他瘦了快20斤，他每天都在喝酒，他因为胃出血进过1次急诊。所以呢？他一直很自责，因为你手术的事，他觉得是他害了你，害了那个孩子。顾清河，你今天来找我，是想让我怎么做？我不是想让你做什么，我只是觉得你应该知道这些。我知道了，然后呢？去同情他，去原谅他，去告诉他我不怪他了。婉裳姐，我没这个意思。顾清河，你是个医生，你见过很多病人，你见过我在手术台上的样子，你见过我一个人签同意书的样子。我见过。那个时候，他在哪里？当我在医院躺着的时候，他在给别的女人接风。当我拖着行李箱离开顾家的时候，他让那个女人住进了我的房间。现在他自责了，他痛苦了，他瘦了20斤，这是他该承受的代价。他的痛苦不需要我来买单。婉裳姐，以后不用再来找我了。顾晨言的任何消息，我都不想听。顾总，顾氏跟七堂的合作终止之后，云州地产项目全线停滞，新找的设计团队被客户连续打回3次，这笔账怎么算？我正在处理。股价跌了15%。我们要求顾总对目前的业务危机负责。董事会有权提出罢免动议。专访发出去之后，业内反响特别好。你没有卖惨，没有控诉，只谈事业，这招太高了。我只是说实话。我听说顾晨燕最近状态很差，整夜睡不着觉，瘦了快20斤，还因为胃出血进了1次急诊。他还把许念安赶出了别墅，停了他所有的信用卡。这是他的家务事。敬林总，敬自由。林总，久矣。盛总客气，请坐。我仔细研究过七堂的数据，过去2年，你们的增长令在行业内是断层的，尤其是在跟顾氏解约后，你们迅速拿下了云州地产的大单，证明了独立生存能力。谢谢盛总夸奖。我们长话短说，我代表盛世资产想领投七堂的 A 轮融资，2000万，占股20%。盛总，您在开玩笑？林总觉得条件不合适？2000万我可以接受，但20%的股份太多了，最多5%。七堂现在的估值虽然高，但还没高到这个地步，5%不符合市场规律。七堂不缺钱，我接受融资，
是为了盛世资本背后的商业地产资源。盛总应该明白，其他能给盛世带来的回报，远不止这2000万。林婉堂，秦淮山的外孙女儿。盛总查得很清楚，秦老爷子找了你很多年，云州商圈的顶层都知道这件事，只是没人想到，秦家的外孙女会去给顾晨烟做3年的隐形太太。以你的背景，你完全不需要盛世的这2000万。秦家随便漏一点资源，就够期房吃10年。我姓林，期房是我自己创立的品牌，我不动用秦家的资源，我们在商言商。好一个在商言商！我喜欢跟聪明人做生意。2000万，8%，外加盛世提本旗下所有商业地产项目的优先设计权。成交。林总，合作愉快。合作愉快。老板，刚才盛总说的那个秦淮山，真是你外公？是。秦氏资本，云州真正的顶级财贵。顾氏在秦氏面前只能算个后辈，顾氏在秦氏面前只能算个后辈，你瞒得也太深了。你这马甲要是掉下来，整个云州都得震3震。去准备签约文件吧。下周办签约晚宴，把云州商圈有头有脸的人都请来。明白，我马上办。顾总，年终财报已经出来了，净利润下滑了30%。多个大型项目因为设计方案迟迟未定，导致工期延误，违约责金赔了一大笔。股价连续下跌，投资人已经开始撤资了。顾晨烟，你倒是说句话，你是不是因为私人感情问题损害了公司的核心利益？我们要求顾总对目前的业务危机负责。如果顾总不能给出有效的解决方案，我们将在年底董事会上提出罢免动议。我明白了。我失去了婚姻，失去了孩子，现在连公司也保不住了。老板，有个事儿想跟你说。什么事儿？刚才盛总的助理打电话来，说盛总想约你单独吃饭，不是商务餐，是私人晚餐。你怎么回的？我说需要请示老板。回复他，七堂和盛世的合作很愉快，我会继续保持专业的工作关系，私人晚餐就不必了。好。老板，不是我好管闲事儿，但你真的不考虑一下？盛总条件挺好的。不考虑。为什么？我花了3年才把自己从一个顾太太变回林婉堂，我现在不想被任何人的前缀定义，谁都不行。大新闻，顾晨也今天递交了辞职信，新闻已经发出来了。跟我无关。敬你，敬你干净利索的脱身，敬你把他甩得远远。敬自由。对了，我听说许念安离开云州了，他去找别的设计公司应聘，没有一家敢录用他。整个云州的设计圈都知道他履历造假的事儿。他自找的，你还恨他吗？不恨，
恨也需要力气，我懒得为他花力气。林婉看你现在的状态真好，像是换了一个人。不是换了一个人，是终于变回了自己。林总，1期的设计方案落地效果非常好，网户入住率比预期高了20%。2期我们想做的更大胆一些。2期的核心难点是地下空间的利用，商业动线和停车系统的豪街需要重新设计。这正是我们找其他的原因。你们懂商业逻辑，不只是画好看的图。林总，这是最新的结构图纸，有处张孝良的位置跟设计图有冲突，需要您这边确认一下修改方案。这里不能动，动力的传导路径会受影响，让结构工程师重新算一下，把商业动线往西挪3米。明白，我马上安排。老板站在工厂上的样子，比坐在办公室里还帅。这个节点的人流动线有问题，主力物在2楼，但电梯的位置让1楼进来的客流看不到2楼的入口。我们的想法是把电梯往中庭移，增加视觉引导。不够，把主力店的外立面延伸到1楼，让顾客在1楼就能看到2楼的品牌形象，用空间语言告诉他们上面有值得去的地方。地下商业区的采光方案呢？我们用了下沉式广场加天窗的组合，白天可以引入自然光，晚上用灯光模拟天光。天窗的位置再往南偏3米。明白。云州地产的2期项目是七堂今年的核心项目，所有人全力以赴。月母之前，我要看到完整的施工图。外公，婉堂，睡了吗？还没有，再看一会儿书。外公想跟你说件事儿。您说。下周秦氏地产的年度晚宴，外公想让你来，正式介绍你是秦家的继承人。你不用马上回答我，我知道你一直想靠自己，但晚上有些事情是责任，不是负担。外公，我知道了，我会去。好3年前，我以林婉堂的名字嫁进顾家，隐姓埋名，当一个什么都不是的顾太太。3年后，我是西昌设计的亲民创始人，是秦淮山的外孙女，是秦家的继承人。林总，这位是中恒地产的张总。林总年轻有为啊，七堂最近的风头可是盖过了所有人。张总过奖了，以后还要请您多关照。林婉婷，你今天真漂亮，你也不错。对了，我听说许念安离开云州了，回了老家，这辈子估计是翻不了身了。他咎由自取。感谢各位今天能来参加七堂设计的签约晚宴。七堂成立3年，从一个小工作室走到今天，离不开各位的支持，也离不开团队的努力。秦老，您怎么亲自来了？我来看看我外孙女。外公，您怎么来了？也不提前说一声。今天是你的大日子，外公当然要来。晚上，你做得很好，你没有给秦家丢脸。外公，我只是做了我该做的事。各位，
这是我的外孙女林婉堂，也是秦家未来的继承人。以后在云州，还请各位多照样。婉堂，你母亲要是还在，看到你今天的样子，一定会很骄傲。我知道。去吧，好好过你的人生。秦家的门永远开着，但外公知道，你有你自己的路要走。谢谢外公。顾晨燕去了哪里，做了什么，都已经与我无关。她只是我人生中的一个过客，一个让我看清现实，也看清自己的过客。从今往后，我的人生不再属于顾家，不再属于任何人。我只是林婉裳。